想到不愉快的工作经验。想到当时有工作还要熬夜帮人家捡东西，我觉得很烦。然后最后那一只片酬也没拿到。然后还要被乱讲话，干。社会险恶，叫我们平常眼睛放亮。蛮久以前的事了，2年前的事了吧。只是现在想起来还是会觉得很堵然，很堵然被凹工作，片酬没给啊，然后加班啊。看起来各位社畜都经历过。大卫曾经就是感谢了你们，我觉得大卫不是感性，大卫是冲动。感性比较像是他共情能力强，但是冲动归冲动，冲动就是在你没有经过思考的状态下就做事情叫冲动。我觉得大卫偏向冲动，然后后面就是因为不知道自己要干嘛，然后失去了老大之后也不知道自己可以干嘛，所以就越来越迷失自己这样。至于我觉得他喜欢露西，在我看来，他喜欢露西的最大原因就只是因为外表，然后觉得这个妹子不错，这样。可能其他人有不一样的想法了，我不知道，我看是这样。みんながそばに話が通じないならおさわり禁止瑠璃のように落ちなさい天道万象肯定经历过的，大家都经历过被凹的时候，现在没有被凹就好了啦。之前真的是案主很抠。应该说，案主不认为你的专业需要花这笔钱，我只能这么说。就祝福他，祝福案主。冒険だ冒険剣女盤石せ料理の時間だよ我最近真的压力很大，我最近真的压力很大，那个积怨有点久，你们知道吗？我真的觉得出社会每一个时刻，不是在考验你的工作能力，他们在考验你的修养能力。